这是人类历史上第一次遭遇动物大规模袭击，守备森严的监狱遭遇了狼群的屠杀，狱警和1000多名囚犯无一幸免。私人客机被无数蝙蝠袭击坠入河里。然而这一切似乎仅仅只是一个开始。如今身边的动物拥有超高的智商，并且他们想消灭人类统治地球。一直以地球主人自居的人类又该何去何从？为了查找动物变异的原因，乔治和大黑来到日本东京，寻找父亲研究动物变异的资料。首先他们找到了父亲死前居住的地方，这里如今生活着一个日本女人，她从某种意义上来说算是乔治的继母。当年乔治父亲被哈佛大学辞退之后，被这个女人收留，并且还用家族的积蓄支持他的研究。当乔治说起狮子身上的变化时，他脸上根本没有任何的惊讶。但乔治父亲的研究并不在他的手上，而是被放在一座岛屿之上。几人乘坐私人飞机立马前往。飞机上，女人拿出了辐射探测器。乔治对此感到十分迷惑。女人告诉他们，父亲所选的岛屿距离核泄漏的福岛只有30公里。就在飞机逐渐靠近岛屿的时候，一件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飞机在蝙蝠的袭击之下坠入河里，具备主角光环的乔治与大黑侥幸未死，女人和飞行员则领了盒饭。劫后余生的两人朝着研究基地继续进发，刚走到基地附近，便见到了诡异的一幕：2匹被挖去双眼的马朝着他们走来。满脸疑惑的两人只好进入父亲的实验室寻找答案。实验室里摆着各种各样的动物眼睛。乔治从父亲在实验室留下的视频得知了真相。原来刚刚见到被挖去双眼的马匹，是因为他们出现了挑衅的瞳孔，他们的性格变得格外暴躁，还咬掉了实验人员的手指。乔治父亲尝试把他们眼睛挖掉之后，竟然让动物们的暴躁得以缓解。如果动物出现了挑衅的瞳孔，表示他们已经改变了看待世界的角度，并且行为也会得到改变。他父亲认为，想要动物恢复正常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挖掉他们的双眼。假如所有动物都出现这种异常，又该如何？另一边，尼尔被神秘男人带到停尸房，这里摆着6具被野狗撕碎的尸体，然后又将他带到了发现尸体的现场。尼尔对这些狗的行为进行了分析，这些受害者大多是流浪汉和游客，而且遇害地点又是不容易被发现的地方。他由此断定这些狗是在磨练杀人的技巧。另一边，杰米发现动物变异与雷登公司的产品有关，便带着米奇一起去见一位重量级议员，希望他能够出面帮助他们扳倒雷登公司。可当他们满怀希望找到议员时，议员却连连摇头。That is the result of the investigations my committee has launched into Raiden Global. For every motion we file, they file 10. For every lawyer we have, they have a dozen. Raiden is just too powerful.They're everywhere. 没想到这个公司的实力如此恐怖，杰米和米奇失落地离开了。以卵击石注定是没有结果的。杰米带着米奇拜见了自己的家人，他的父母都是死于一种癌症。雷登公司制造了一种杀虫剂，污染了整个小镇，导致镇上大部分人都葬送了宝贵的生命。心情低落的他们来到一家酒吧，他们想要通过买醉抚慰受伤的心灵。但就在这个时候，神秘男人找到了米奇。他对米奇的近况了如指掌，然后给米奇看了最近出现的种种异常，并邀请他加入这个神秘组织。米奇看着远处正在打电话的杰米。All right, I'm in. Very good. On one condition. 另一边，实验室的大黑突然发现周围异常寂静，大黑立即拿出核辐射探测器，发现上面已经到了一个非常夸张的数值。此时天空中传来直升机的响声，两人带着资料朝飞机跑去。来营救乔治两人的竟是那个神秘男人。脱离危险之后，两人被带到日本东京的一间会议室，杰米和米奇也出现在这里。紧接着幕后的组织者维恩走进了会议室，但并没人知道他的来头。让乔治感到惊喜的是，非洲草原上与他共患难的尼尔也出现在这里。维恩首先给几人观看了一段视频。最近全球频发了动物袭人事件，洛杉矶狮子杀人案，雅加达犀牛袭击汽车踩死游客，德国游乐场6头棕熊咬死多名儿童。通过种种迹象，乔治父亲的研究终于得到了认可。成立这个秘密小组就是想要找出事情背后的真相，并尝试阻止这场灾难。5人各有特长：乔治动物行为专家，杰米记者，大黑游猎导游，尼尔情报官员，米奇兽医病理学家。维恩任命尼尔担任5人小组组长。就在会议进行的同时，美国的某所监狱遭遇了狼群的袭击，他们对监狱的狱警和囚犯进行无差别的屠杀。这群组织严密的狼群分工明确，在攻入监狱杀死守卫之后，又迅速拦截企图寻找武器的狱警，然后在监狱里引发火灾，将所有人一网打尽。诡异的是，这群有组织的狼群竟然是为了营救一个死刑犯。狼群和这名死刑犯到底有着怎样的关联呢？动物变异到底又因何而起？这个神秘的5人小组又能否阻止这场灾难？